其实保健还有很多方法，像我们今天就请到了国家级武术教练小娟老师哦。小娟老师要教大家的是有关这个横膈膜，因为大家知道在咳嗽的时候，咳到很不舒服，有时候咳不出来，咳到这里都痛了，咳到腹肌都出来了。这个时候到底应该做什么样的运动？我来需要的。对的，我们刚才有检视一下破的腹肌。 非常的大一块，全部都集合在一起了。是，那怎么办？我们为了要让它分割起来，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分割法，你就把双手呢，这样中指对中指，贴在你的膻中穴的下方，这就是我们你摸摸看有没有摸到肋骨？哦，有，我有摸到，你真的有摸到？有，还是还是可以摸到。对。这是我们的横膈膜，也就是肋骨的地方。先鼻子吸气，双手贴在你的横膈膜上面，好，这个肋间肌的位置，鼻子吸。 它就会自然的往外分开，所以这个中间这里呢，它就会自然有一个分隔线出来。吐气的时候呢，往内收，中指对中指，它就会碰在一起。好，吸气，这肋骨呢就会打开，这就很简单的呼吸法。吐气，鼻吸，鼻吐。因为现在是冬天。 在夏天的时候呢，我们比较容易需要散热，所以可能呼吸法会改变，就是改变成说嘴巴吐气。但是冬天呢，我们必须把能量呢 keep 在身体里面。感觉深层有运动到，你就深层运动到之外，你还会开始热起来。有点那种发热的感觉，对。然后头会开始有点冒汗珠。对，只要光头才看得到。没有光吗？觉得真的这里还蛮亮的。吸气，反复做几次呢？很简单，吐气。 你就做6组一下，然后休息一下，因为有些人呢很少练呼吸法，怕你在过度的换气的时候，它容易造成头晕或拉伤，你就放松一下，然后去休息，就手臂放松。可是小娟老师，我有疑问哦，那我们平常练这个的话有什么好处呢？除了说我们刚刚说，如果是咳嗽的话，比较容易咳得出去，那没有咳嗽的人，他就觉得那我平常需要做这个吗？我们刚刚有讲过，训练的吗？这个肋骨。 中间一个一个勾起来的叫肋间肌，对，这个地方呢是我们很容易这样子碰撞到，它就会撕裂。那你如果练习这一个肌肉呢，比较的强壮有力，可以保护跟稳定你的肋骨，然后稳定你的这个核心肌群。对，那我们也知道这里面是藏什么？ 内脏啊，五脏六腑啊，对，所以这个等于是一个铁甲。你好好的把这个呼吸法练好，它是天然的马甲，而且这个地方的肌肉群是呈网状型的，所以我们平常除了练腹直肌、腹外斜肌以外，你还要练习从内而外的气的呼吸，把你的五脏六腑先撑开来，然后在吐气的时候往内收，自己把你的马甲线练好。 有一点酸酸的感觉，有点酸酸的，这种感觉好像真的这个画面好像是那个我们在吃那猪肋排嘛，一整片那个肉质比较均匀一点。在讲身材马甲，小猪了，油脂开始变少了，有没有？肌肉型就变多，瘦肉比较多一点。真的。再来呢，我们要加动态的，动态呢就是把双手呢先举高，好，这个现在呢我们在。 养生功跟气功里面有一个叫 V 字形的练功法，就是你把双手打开，因为你手撑开之后呢，手指延伸向上，向上之后就会拉到我们的身体的体侧，这个体侧呢就是走淋巴排毒系统。你什么都先不用做，你就先做伸展，可是你依然是做吸气，肋骨打开，吐气。 收起来，怎么？对，这里要收。哇，好瘦整个人就瘦了一圈哇，真是好用。吸气之后，你的马甲快要出现了。用力握拳，快速的手肘进来，打到你的肋骨两侧。好，鼻吸，要打到鼻吐，鼻吸，鼻吐，这一下就有吸气，吐气，吸气。 吐气，所以你在感冒啊、咳嗽啊，你里面湿气会很重。它也可以借用这种呼吸法，叫巴氏呼吸法，把你的肋骨两侧做排毒以外呢，把湿气呢跟你卡住的这一个黏液呢，直接把它往外排出来。再来，我们手臂里面有6条经络，对，所以只要我们一握拳，就会把这个气机整个呢拉紧，再放松。而且真的做几下，如果说冷的话，做几下就可以让身体蛮温暖的，暖起来。我都已经冒汗了，太好了。
所以今天很多的专家告诉我们好方法，吃的、动的，还有从这个痰的颜色上跟舌苔上可以辨别最难治疗的咳嗽到底大家是哪一种哦，就可以稍微了解一下。那么进一步呢，如果已经咳3个礼拜以上，就赶快去找医师做进一步的检查喽。希望大家可以舒舒服服的过这个冬天。感谢大家的收看，健康2.0，大家下次再见，拜拜。哎，还不错。